他把华裔式研究推向美国学术前沿，他的文章编入美国有关当代中国教科书，他在美国课堂内外讲述中国故事，他就是西方学院终身教授尹小黄。穷则独善其身，达则兼济天下。他肯尼亚就肯尼亚，不是生在这个不是夏威夷。这里是位于美国加州洛杉矶市的西方学院，全美最知名的文理学院之一。近些年，作为美国前总统奥巴马的母校，更是名气大增。华人学者尹小黄正是这所学校的校长顾问，也是德高望重的终身教授。2018年是他来美国的第33个年头。33年前的1985年，曾参过军、当过使馆翻译的他，正在南京大学攻读研究生。那年，他获得哈佛燕京学社奖学金，获得了留学美国的机会。全中国当时一共投了5个，4个是北大的，南京大学只有我一个。我写了篇文章，就是这个。那三年获赏，美国著名作家他有篇小说叫《红枝》，《红枝》当中有一个就是 SL 的象征意义啊。看了我这篇文章啊，觉得还是非常 impressed， 就是觉得这个一个中国年轻的中国学者学生啊，能够把美国文学理解这么透，能够有自己的发现。在哈佛大学，尹小黄就读的专业叫做美国研究。要研究美国，就必须研究美国移民史，但他发现当时华人移民文学史几乎是一片空白，仅有的研究也局限于20世纪60年代以后，或者完全忽视中文作品。我自己感觉到呢，有责任呢填补的空白，所以当时下决心做这个研究。为了完整讲述华裔文学史，尹小黄付出了常人难以想象的艰辛。他沿着华人的足迹走遍了美国，将被掩埋的过去一一挖掘出来。应该说，凡是跟华人有关的一点资料东西，我都做了大量的追溯调查，查那个有关李延富，这是一个华人作家资料当中耶鲁大学查了，到了他的图书馆中有几十箱当中报资料。夏天啊，那个时候空调还没有了，浑身衣服都汗透了，还没有正式，还没照相机呢，有些人不能复印，笔头手抄下来，我自己都记不清到了多少图书馆了。历时12年，这本1850年代以来的美国华裔文学史于2001年出版。这是迄今为止最详尽、最权威的华人文学研究成果，在美国学术界产生重要影响。这本书出版之前啊，很少有人意识到，就华人居然有这么丰富的历史文化遗产，或上升到亚裔。亚裔经常被称之为所谓沉默的群体，就他没有反抗的声音。那么这个呢，就说是我呢第一次是，就是使大家意识到，不是没有，只是我们没重视，并且重视到我们讲亚裔的文学作品的价值意义啊。1993年。留美8年的他第一次回国，正值1992年邓小平南巡讲话后，国内改革开放事业蓬勃开展。在这次回国旅行中，他发现中国已经和他离开时完全不一样了。他为此行撰写了一篇游记《中国的镀金时代》，发表在《大西洋月刊》上。用美国人熟悉的语言讲好中国故事，这成为他此后追逐的目标。他还不断在西方媒体发表评论文章，讲述中国改革开放以来的变化。在哈佛大学、密歇根州立大学和西方学院任教期间，他身体力行地通过翻译中文书籍、授课、讲座，改变着身边人对于中国的看法。进入新世纪，中美两国学术交流的日益密切，
尹小黄与国内高校的交往也越发频繁。2015年，年过花甲的他接受了新的挑战，受邀担任西北工业大学外语学院院长。美国先进理念能不能应用在这个中国大学管理当中？就我自己追求当中，英文当中有一句话，就 How far I can go 啊，我能走多远？走不了，那是你马事了；不走，那自己总去离开。